今天我来到台北车站，想要来看一下台北地下街里的印尼餐厅。首先，我要给大家看一下台北地下街其中一个路口，因为台北车站的指标大家应该都知道非常的混乱，所以呢，这边我要给大家一个概念，大概一个位置。一开始我尝试照着指标走，结果不知道走到哪里，然后这边又有一个缺点，你不可以记这个路口的商家，因为这里商家的汰换率很高。OK， 我们现在就到了它的路口。那台北地下街的简称叫做 Y 区地下街。一开始搭手扶梯下来，你会先看到印尼超市，然后其他往这边走的话，就跟 Z 区地下街很像。那这边还是要往后走，要走到最后面，然后这边已经 Y23这边了。那这边就可以看到有一些印尼餐厅了。那其实不止印尼餐厅是老板，其实这边有一些衣服店也是印尼老板。牛肉啊，就大金沙比跟Bakso沙比。然后我记得我看到鹌鹑，这个不放，我不知道跟鹌鹑有什么关系。这个牛肉丸跟昨天那家不太一样，它有这个一层这个炸物在上面。它这家的老板是讲中文的。我刚刚吃这个很脆，然后再来呢，我要来吃这个牛肉丸面。这里的面有分两种，一种是油面，然后另外一种是冬粉。其实如果你是台湾人的话，你对这个味道会很熟悉，你会很习惯这个口感。是台湾的那种油面对不对？然后贡丸。好，我觉得这家贡丸比较 Q， 可是冬粉我比较喜欢。这个是卡多，这应该是虾饼，然后就是酱，然后沙拉酱。OK， 各位，今天的这个主角来了，炸鸽子饭，这个你敢吃吗？留言告诉我吧。好，我就整只这个鸽子拿起来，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有这个勇气。其实我吃鸡的时候，我是很怕那个头的，但我直接整个拿起来，然后来看。那最后我还把它截肢。我要来吃一个这个，吃看看它的这个。这是什么？鸡腿，鸽腿，好吃。没有，吃起来就像鸡肉一样。没有什么独特的味道，可能是炸的关系吧，没有什么腥味，就跟鸡肉很像。对，营养不良的鸡，它的翅膀那么小这样，它的身体已经被我肢解了。其实埃及人也会吃这个，他们会把那个鸽子包饭，是用来壮阳用的。我知道为什么他用这些青菜，因为炸得很燥热。在印尼他们都吃生菜。这边是我统整鸽子饭的口感。那我少讲一个缺点，就是其实它吃起来很干，不像我们台湾的炸鸡。
最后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吃的这个 MVP， 就是这个鸡肉，我忘记我点的是哪一道了。感觉真的超好吃的，今天的 MVP， 很软，然后呢，腌料也可以，腌料也很好吃。OK， 这边就是我帮这个印尼街最后的这个评分分数。那我觉得，如果你是想要体验这个异国文化还有美食探索，或者体验这个印尼移民文化圈的这个人的话，你很适合来这里。那我是建议你，平常11点就来，11点之前就来这里，它大概11点半会开。那到下午，那你就避开中午的这个时间段，因为中午大部分的这个印尼朋友都会想吃。那这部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安东尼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